离肺壮气功主要是调节手太阴肺经的气机气脉，这样能够恢复肺主气是呼吸、宣发和肃降的功能，消除咳嗽、喘憋等临床症状。呼吸系统它的疾病是咳嗽、气喘。中医认为呢是肺主气是呼吸，那么外感和内伤导致了这个肺的功能失调，所以我们这个功法呢就是为了调整人体的气机，那么主要是以调整手太阴肺经气机为主，那样带动全身的经脉通畅，所以这个功法锻炼之后能够恢复肺的宣发和肃降的功能，消除咳嗽或者喘憋这种症状。练习离肺壮气功呢，要选择空气比较流畅、清新自然、环境比较压静的地方，这样呢效果会更好的。